前首相纳都斯里纳吉的页码公司案件今天续审，反贪污委员会调查官告诉法庭，纳吉的银行户头所收到的6亿8100万美元是充作2013年第十三届全国大选贿选的用途。调查官今天向法庭指出，这是当局在2015年5月4号一份检举报告所获得的信息。报告也指出，纳吉在2013年的银行户头收到至少6亿8100万美元的资金。现年71岁的纳吉面对了4项利用本身职权接受来自易马公司23亿令吉资金的控状，以及涉及相同金额的21项洗黑钱控状。